保持风挡玻璃刮雨器的良好性能是确保安全性的重要因素。破旧的刮雨器刀刃会降低雨天可视度，威胁您和他人的生命。我们在这儿将详细介绍如何简单快速地更换刮雨器的胶皮条。目前全球只有三种不同类型的风挡玻璃刮雨器在使用。给风挡玻璃刮雨器更换皮条，就像更换任何普通零部件一样简便，难以想象的便捷。首先，抬起刮雨器，然后用钳子夹住胶皮条，以拨出旧的胶皮条。下一步要通过拉刮雨器的金属托盘来确定胶皮条的更换是否合适及正确。这时新的胶皮条就可以被插入金属托盘内。需要用力按紧以保证安全性，再把过长的胶皮条剪掉，此时便大功告成了。把风挡玻璃放回原来位置，更换胶皮的工作就完成了，就是这么容易，不是吗？我们如何为旧的闭合的塑料刮雨器来更换胶皮条呢？这更容易了。抬起刮雨器，用钳子取出旧的胶皮条，从旧胶皮条中取出金属锁紧钉，把新胶皮条从取出金属锁紧钉的同侧放入。此时把新的胶皮条拉到金属托盘的另一侧，用剪刀剪掉超出的长度，可以有2到3毫米的误差，大功告成了。此时刮雨器的性能就像新的一样了。甚至博士的创新型动力装置的平滑刀刃也可以轻松更换。用钳子将塑料包装从刮雨器上取下，用小螺丝刀打开胶皮锁紧钩，取出旧胶皮。插入新胶皮条之后，剪掉多余部分，仅仅几秒钟就可以使它看起来像新的一样。可替换刮雨器刀片不仅可用于轿车，也可以世界上更广泛的领域中应用。我们的产品适用于轿车、工业用车、公车，同样适用于农用车辆、飞机、轮船、火车。我们的可替换产品相当环保，替换零部件只需几秒钟，效果像新的一样。
只替换胶皮，相比于更换整个刮鱼器更便捷、快速、经济。为什么我们的新风挡玻璃刮雨器可替换胶皮系列在市场上供不应求？三种刮雨器式样适用于各种品牌及样式的汽车，无需大量存储设备，超级省时，无需查找刮雨器的型号，节约经济。购买全新风挡玻璃刮雨器是昂贵的，保留了原始刮雨器框架，保留了原始刮雨器结构，气体力学并未改变，更加环保，减少浪费。使用我们的系列产品，只需更换胶皮即可，耐高温、耐酸性，市场上唯一耐高温、耐酸性的长寿型玻璃刮雨器，理想的可替换性。风挡玻璃刮雨器的零部件，全球成功经验，销售十年，遍及70多个国家，一种无压力的赚钱方式，现在就开始使用吧。